男人也会得怎么当爹的你，连个尿不湿都换不好？我上班够累了，回来还要帮你带孩子。这孩子不是你的呀！干嘛累得腰都直不起来？腱鞘炎、偏头痛，我觉也睡不好。我说什么了？孩子睡你也睡呗。当了全职爸爸后，我发现月子币就是个骗局。脏衣服你不洗，奶瓶喝完你也不刷，又不用你挣钱，你怎么就知道偷懒呀？孩子昨天晚上吃了拉了吃，要不就哭，我一晚上没合眼。谁家全职爸爸不是这么过来的？怎么，你还想软饭硬吃呀？哎呀，这奶粉不要钱呐！说这孩子好端端的，他怎么就病了？没事了，妈，我嚎了一晚上，我都快困死了。你个大男人，连个孩子都带不好，这不嫌丢人？咋了？向阳，出来唱歌，你是多久没跟兄弟们聚聚了？以后这样的事儿别再找他了，他看孩子。哥，我跟你说，自从有了孩子之后，我一点自己的时间都没有。我那天看新闻，这男性产后抑郁的比例上升了10%呢。不就带个孩子吗？你还抑郁上了？你看看，他一点也不知道尊重我的付出，每天就想上班偷懒，还挑我的毛病，我好像欠他什么似的。你带个孩子就觉得自己有功了，还男人抑郁10%，那女人呢？那女人的产后抑郁都90%了，谁管呢？你又不怀孕不生产，带孩子就委屈上了。人圆圆还没说什么呢。这孩子都红屁股了，你怎么还偷懒给他穿纸尿裤？他这一天又拉又尿的，衣服还不够霍霍的呢。你放心，我现在给他换了这个好奇小森林纸尿裤，它可是新生第1名顶配的，不含57种常见过敏源，而且尿便分区，精准隔绝刺激，还有升级的零勒感包裹设计，加大的泡泡腰贴，你看小屁屁全部包住了，也不怕勒出印子，而且它是高透气的设计，不用担心秋冬天穿的厚闷热难受。行吧，但你个当妈的别总想着偷懒，多顾着点孩子。宝宝乖，没事，让妈妈在呢。你这点事儿都干不好，他让孩子怎么办？那我就一只手呀。你赶紧哄哄吧。我头愿意帮我哄哄小宝宝。现在这个社会又要女人成熟独立，又要女人顾家懂事，这不放屁吗？你现在只是经历了一遍方圆经历过的苦，你有什么资格喊苦喊累？老婆，我知道错了，之前我一直没有看到你的付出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一定改。吃亏，你家小宝这又尿了。哎，我来，我现在换纸尿裤可熟练了。现在不觉得我用纸尿裤是在偷懒？偷什么懒？我老婆最厉害了，现在这个纸尿裤一点都不红屁屁。